雷欧聊世纪，天天都不行。大家好，我是雷欧。今天来看波兰人对上塞尔特人，这场比赛是天梯的阿拉伯地图。好，先来介绍一下绿色选择的文明是波兰人。波兰人最大的特色是它的农田呢，可以在大庄园旁边撒下之后，可以立即获得 8% 的食物。那波兰人呢，它本身是一个全能型的文明，因为它的骆马呢跟骑士也是蛮厉害的。等一下银冠技术之后呢，骑士黄金只要30块钱，那金冠列克提克遗产点完之后，骆马也会获得扩散伤害的效果。所以整体而言呢，波兰算是一个蛮强大的马国。但是它的工兵路线呢，虽然没有三级的工兵铠甲，但是有拇指环。那步兵部分呢，可以打战锤兵哦，也是 OK 的。而且战锤兵每打一下，还可以扣掉敌方的一点防御力哦。那波兰人本身挖石头也可以慢慢产生黄金，其他的经济加成也是不错的。更重要的是哦，波兰的村民呢是会自动回血的，封建时代就会回这个每分钟回10点血哦，所以波兰人打塔攻哦，一些特殊战术也是蛮厉害的。那接下来看一下塞尔特人。那塞尔特人最大的特色是他的伐木的速度是游戏里面最快的文明。那塞尔特人的工程器呢，攻击速度也是最快的。那点下金冠技术，塞尔特狂热，血量也是最多的工程器哦。那塞尔特的伸头战术哦，也是他的算是专属打法，也不是专属，就是特别强化的打法啊。通常塞尔特人的伸头战术，你只要会了这一招，你基本上就是18+了啊，可以说是18+。以前会这样讲，可能现在16、15+就差不多了啊。以前可能到18+，但是现在呢？世纪帝国加入的人哦越来越多了，所以这个分数呢也是大家哦一直在慢慢往下掉，所以在这个时期哦可以再继续往上爬的玩家们哦，我觉得都是非常厉害的哦。好像我们台湾 TAG 的成员们哦，我都觉得非常厉害哦，他们的分数居然还可以在这个时期哦继续往上爬，就代表他们宝刀不老啊，宝刀未老，宝刀不老。好，那我们继续讲塞尔特人哦。那塞尔特人他还有比较特色的东西哦，是他的步兵呢移动速度非常快速哦，是游戏里面移动速度最快的步兵文明哦。那塞尔特人的银冠技术点下之后呢，堡垒哦可以让城堡附近的步兵们哦自动回血，那也可以让自己的箭塔或是城堡攻击速度加快。对，整体而言塞尔特人是比较适合走步兵路线的哦。那工兵路线没有强弩，只有弩兵啊，没有三级射，战王兵用起来也是有点手短。那骑士的方面呢，虽然可以用哦，但是他很可怜的是，他没有这个三级马铠，也没有品种哦，所以我都把塞尔特人的游侠称为残废游侠啊，要什么没什么啊，打起来又特别薄，特别废啊，坦派起来，但是他的攻击力哦，还是拥有14+4的18攻伤害哦，虽然塞尔特人会打游侠的情况算是比较少啊，只能算是一个非常极端的选项。不然他的伸头战术跟步兵松烂武士狂暴战术哦也是蛮厉害的啊，所以这个塞尔特人要怎么玩得好，其实蛮看个人游戏风格的。好，那我们来看一下塞尔特人这边金矿在下方，果子在右边，石头在上方啊，还有黄金也在上方，黄金在左边哦。那看起来这张地图是没有到非常好，而且也没有到及格，大概40-50分哦。最主要是50分是因为它至少还有一块金在后面，还有一个石头在后面。牧区的话是2片哦，还没有到1片这种悲惨的程度。那来看一下波兰人，那波兰人的话果子在前面，像是波兰人遇到这种情况是非常伤的，因为他第一个大庄园呢就是要需要125木头，当然虽然他会增加5个人口，但是大庄园一开始的位置在这里哦，你就很难在这里撒下农田，毕竟越前线的位置哦，村民越难防守，人家可以用小弓啊骑士直接杀过来，你就很难防守到。所以波兰的最好的情况就是果子在后面哦，第一个大庄园哦就可以早点下农田哦，增加自己的经济增长。那波兰人呢，他的黄金在上方，左边是有石头，右边有黄金，那这一块附近在左边。那整体看起来这个地图哦并不是非常有优势的，而且甚至要小围哦才可以打出一些优势哦，可能要这样子围咯哦，可能要我想一下哦，这样子围，这样子围，然后这里围过来。这里围过来，围过来，这样小围的话是 OK 的。那他这样子围的话，只能围到保护牧区的部分哦。他真的要守护自己的金矿的话，一定要插一根箭塔在前线了。那果子的部分可能要放弃吃了。哎，这里怎么有一村死掉？哎，这是拉猪屎村吗？
看起来蛮像咯，怎么有一个男村民倒在地上拉着弓？我看起来是打猎死哦，被野猪给顶坏了。哦，这个男村民是蛮懂玩的啊，跟野猪玩得这么开心。好，那目前看到两边都点下了封建时代，塞尔特人这边是打一个19P，波兰这边是打20P哦，因为他死了一村，所以我们要再多加一村的这个时间哦。好，那目前看到塞尔特人在前线想要补一根第二万塔，想要直接控住波兰的大庄园。哇，现在每位高手们哦都知道波兰的命脉就是大庄园，大庄园被控住真的很伤哦。所以我们刚刚开头有讲到这个大庄园哦，现在可能要放弃了。那果子要继续吃的话，这个吃的成本哦有点过多了。好，这里马上补了一根箭塔，马上补了一个射箭场。那后面有拉一村过来前线盖箭塔，没有继续挖石头。所以这个单纯只是想要控制波兰的肉类哦。让他没有办法一开局哦，就让他产生大量落泪，转出落马出来反击哦。所以破烂人这边及时转出工兵啊，我觉得是相当关键的。那箭塔的部分看要不要插在这个位置哦，大概这个位置。那这个位置比较好的地方是他可以守到这外围的箭塔骚扰。你插在这个位置的话，对方还是有可能插这个位置哦，骚扰到你的挖金矿村里。所以箭塔插的位置哦，也是稍微有一点学问的。建议是要插上方这个位置会更 OK 一点。好，目前看到波兰斯后方补了一个新的大庄园，那大家你会觉得说，哇，魔房插在没有人的位置哦，会不会没有这个自然资源的位置哦，会不会很亏哦？其实是不会的，因为波兰这个为了这个效果是要它立即收成 8% 肉量的这个能力哦，看每盖一个农田，它的肉就会开始，哇，加20，直接加20这个肉类，好，又加20哦，40肉。哇，这个效果让他非常舒服。那波兰这边是打一个重视经济流的，好，一农一牧都点下了，所以这个农田的肉量会更多一点，所以立即收成的这个肉也会比以往这更多一些哦。好，这边赶快把这个木头伐掉，赶快要撒更多大庄园出来。那波兰这边差点就断肉了，毕竟自己的果子被控制，然后羊也吃完了，这根箭塔稍微有骚扰到了波兰的一个经济状况。波兰这边就直接哦拉这个工兵加一支枪兵哦，直接往外走也是可以考虑的。但是塞尔特人这边是有伐木加成的关系哦，木头量非常稳定。这里还拉了一村一起走是什么意思？你没挖石头，是不是忘记这一村是村民了，而不是装甲步兵？大家回去拿个铠甲跟剑出来再打吧。啊，两手空空的，还是回家吧。不然有点不知道来这边干嘛了啊。好，那波兰这边补下了兵工厂，然后又补下了一级社。那塞尔特人这边是还没有补下兵工厂，这边最主要是他想要先撒农田哦，再补兵工厂的一个策略哦。这样的好处是农田的肉量获取的更稳定哦，兵工厂一好也就可以直接补下一级社级哦。大家这边围家围的有点奇怪哦，他可能没有看到这边有个牧区，这边可以直接这样围上去就好了啊。他开始围右边啊，让自己有点门户大开啊。哇，他这个牧区超舒服的，直接连到底啊！好，那波兰这边发现对方没有继续强攻，开始要把这边围好。那前方这个地方暂时不能撒农田哦，可能如果要继续使用这个大庄园的话，这边也要稍微围一下。好，那看来他这样子围就没有打算要使用这个大庄园。哦，后面有补一个新的了 ，OK。波兰这个文明哦，基本上你只要大庄园哦，只要满撒田哦。就可以顺利的升到城堡上，甚至单 TC 的情况下，16片田的波兰哦是可以直接单 TC 速地网的。那这个战术方法我是比较没那么推荐哦，毕竟使用上会有风险，这也算是一种特殊战术，赌博性的打法，还是比较建议稳健型开打啊。这个三 TC 三农三牧啊，还没有三农三牧啊，就是三 TC 二农二牧哦。农上去还是比较 OK 一点的，因为波兰树帝王的意义并不是非常大，因为他帝王时代能打兵种也是列克提克遗产啊、肉马破阵伤害，或是强弩啊，或者是战锤兵之类的，这些东西并不是非常有这个决定性的压制力哦，还是要需要强大的经济哦，去爆出大量单位哦，才可以拿下胜利的这种兵种哦。
如果说硬要说帝王世代谁比较有优势的这个讲法的话，可能是要讲一些比较适合打这个帝王时代的一些特殊单位哦，例如这个马来大象。马来大象他点下精锐之后，这个虽然造价很便宜哦，但是他的这个攻防哦，血量也是提升一个档次，帝王时代就特别好用。但地出要打精锐毛象夫也是一个不切实际的想法，因为肉量的获取哦实在是太少了，所以我也是不建议这样打。所以为什么稳健型打法会变成主流，就是因为真的好用，稳健型打法要怎么打都可以，但特殊战法就是太特殊了，很容易就落场，就被压制下去了，这是蛮常看到的一件事情。好，那我们想看到波兰这边已经要来撒下第三个大庄园，但是肉类来说还不是非常稳定，赛特人这边已经升到了城堡时代，那种村民会被射到吗？好，这边工兵不敢往前，最主要是因为这里毛兵太多了，而且还有四支工兵。波兰这边投资了铠甲，还有这个骑兵的一级弓，想要打一个全线的伤害，什么都出。但塞尔特人这边待会也可以直接前压伸头战术。好，但是如果看到波兰这边出肉马啊，他要伸头往前就会有点危险了，因为可能前置的村民哦会被肉马给抓掉。如果已被抓掉的话，就会有点经济损伤，还是要变成整容开打的方式。所以波兰这边虽然生时代会输哦，但至少要转出肉马，现在是一个比较安全的状况。好，这边工兵可以走了，不用再去打。这里工兵主要是去射后方的工兵的而已。战矛兵直接用肉马解一解就 OK。这个前面的部分待会再转一些骑士来解就 OK 了。那现在肉马反正往敌方家里冲。往敌方家里冲，看可不可以找出破口。但塞特人这边土啊，真的是不错。好，这边已经围好了。围一个超大。好，稍微加速一下下。好，那一升到城堡时代，补下了工程器制造所，还是要打出自己的文明特色。工程器。那这边工程器可能会先打个弩炮之类的。毕竟弩炮是一个稳定可以射杀敌方单位的东西，攻势车的话需要稍微控制哦，比较难去立即解决掉敌人，除非对方控得很烂，那就另当别论。攻势车真的是需要控制的一个工程器单位，但弩炮的话不太用控，就直接 A 过去它就自己发射了，而且命中率高达87%，不能再多。所以不管怎么说，波兰遇到工程器的状况还是要先撤退。但还好波兰他的老头科技哦是有修道院里的那个救赎思想。哇靠，你看那个肉刚刚快要到1000肉，我们回去看一下。波兰这边三个大庄园。好，看一下肉量。哼，这边快要1000肉，快要可以速帝王了。OK。好，这个就是我们说的速帝王战术哦，这个肉量就是这么的夸张。但是他这边撒到第三个大庄园啊，是有点过分啊，过分。而且农田有点过多，这边农田要稍微不要续根啊，这个是一个游戏细节哦。那你农田太多的时候，你不想要再撒第二轮的时候，就要把这个自动轮耕给取消掉，这样就可以省下木头，村民就会发呆，然后去伐木。等到二级农田出来之后，需要缺肉的时候再回去补下这个大庄园就可以了。这个是在玩波兰的时候比较常用到的一个小细节哦，稍微补充一下这个波兰的一个玩法。因为我本身是很喜欢玩波兰的一个文明哦，因为我不太喜欢那种，就是不能全能型哦，什么兵都要出，好，这是我比较喜欢的一个打法。什么兵都能出的情况下，就会应对各种的敌方战术，然后就有加强自己的这个各个方面的应对能力。所以我觉得大家可以先从全能型的文明去稍微练习一下，可以练到蛮多这个战术打法跟熟悉一些策略啊。是，如果你真的想要稳定在世纪帝国练习的话，全能型的文明是一个很好的练习标的。好，来看到这边有非常多的村民已经开始在撒农田喽，四 TC 开农上去了。波兰这边呢则是单 TC 继续农，村民数已经来到了50村对上65村，村民差距15村。但结果波兰这边是想要来存投石车进行压制。最主要是因为前方这个城镇中心有太前面了，他觉得要来投一下啊会比较好。那自己转出了一堆骑士先前压，先获得一些军事上的优势。
工兵的部分呢，并没有继续转出弩兵出来，二级射也没有补下。好，先补下了轮轴技术，打了一个二农二木手推车，哦，不是手推车，轮轴技术。然后 TC 还没开，他可能是想要用投石车先给对方压力，之后再开下自己的城镇中心的一个策略。那这样的策略呢，就是我们的俗称的强军事转农。但是这边还补下了一个老头，哇，这个军事有点强哦，骑士数量也来到快要10只了，现在7只了，还在继续补哦。然后老头还在继续按，等一下就是思想神圣思想。那有神圣思想之后，老头就可以扛住一发投石车的伤害哦。这也是他有想到塞尔特人可能会用老头去进行反制哦，还有投石车。好，这边老头一进来，落马也上去，也不管你的老头，直接往前招降，招你要招就给你招。但是老头肯定是要砍的。OK， 投石车解掉。右边弩炮砍一砍没问题，做得非常漂亮。好，工兵看不要往前，投石车继续往前。哇，塞特这边被打一个措手不及。波兰人这边长军是打得有点成功，成功拆掉城镇中心，后面老头阵也被解掉了。前方这根城镇中心可能也要被控住，只要控到农田的话，波兰这边就不会太落后了。但是目前对方还是有村民上的优势，所以这边攻势哦要继续延续下去哦，不能就这样停止了。雷伯要继续往前。那波兰强军士的打法也是比较少见的，因为波兰强军士通常他要搭配自己大庄园哦，还是要配上一些经济配套措施哦。所以我们可以看到这一场哦，波兰的这个军事前压并不是这么的早期就可以往前进攻的，而是先选择了转出转农之后呢，然后再开始打出强军士的一个反制方法。通常这个方式很容易被其他的更强的强军士给压制回去，所以我其实没有那么建议学大家学波兰这一招，这一招算是不得已状况，毕竟自己生实战已经生疏这么久了，也要让大家知道一件事情，就是你实战已经输了一个，大概输了2分钟左右，那你就不能跟对方对农，你跟对方开农的话绝对是输的，因为对方一定是懂得比你还要快的，但你只有唯一打强军士这个能力哦，才有机会挽回一城哦。只要拆除更多的农田哦，跟这个城镇中心哦，你才有机会反打回去。那防守方这边最好的反制方法就是挖更多石头，然后去插城堡，守住重要的农田区域哦，跟重要资源点哦，哦其实就可以了。当然也还是要出一些老头啊，或者是单位哦，枪兵啊之类的，避免骑士冲进来抢个一波。好，这边用塞特的松兰武士，松兰武士移动速度特别快，而且基本伤害很高，有11攻，比骑士还多了一点伤害。后方老头努力招降，但只招了几只，等3台投石车都被拆掉，但是也顺利解掉了塞特人的城镇中心。双 TC 被拆，这边部队这一波反打回去打得有点吃力，突然老头也继续按了起来，老头数量最后还有存活3只哦，还不错，这只应该不会死吧？哦，再一枪，哦，戳掉，搞定。好，波兰这一波看来是要被打扛住了，那还好，波兰这边是有3TC 开始转农了，那就没有问题了。好，右边这边弓箭手一路倒地，应该是被城镇中心给射爆了。好，波兰这边再继续补一下。还拉了一层，盖房子，什么意思 ？What do you mean？ 在干嘛？在干嘛？我坏了！那他盖很久啊，怎么这里这么多房子？好，正面松兰武士往前，枪兵往前戳爆波兰的骑士。波兰这边哦是还没有点下贵族特权哦，所以他现在骑士一只还是要75块黄金的，非常昂贵啊。还是他已经点下了，我来纠察一下，不然他怎么可以爆这么多骑士？看一下军事哦，军事方面，对啊，他还没有点下这个银冠哦，他连城堡都没有嘞，还点银冠，笑死。
不要奇怪，怎么那么多骑士啊？啊，他真的是大爆挖黄金哎，23个人在挖，哦，这挖的黄金数有点猛，哦，这里也在挖，到处都在挖。好，那这一波攻势之后，塞特人的村民数，啊，稍微被追上了一些，波兰现在是83村对上塞特人98村哦，村民差距约为15村左右。好，那波兰这一波强攻应该就到此为止了。两边应该会进入开农期，然后来生帝王决战一波。那塞尔特这边的经济调配有一点问题哦，这个木头太多了，1000多亩。好，左边波兰骑士又再次抓到塞尔特这边村民，但村民有点校正回归咯，95村对98，越来越接近了。OK， 好，正面盖了一个堡，然后开始挖石头。波兰可以挖石头获得黄金这件事情，让他的经济真的蛮不错的，不管是肉类啊、黄金的补给哦，都是问题不大的。我个人很喜欢玩波兰，就是因为它是一个适合开农的文明。那开农文明哦，还有像是玩这个维京人啊，之类的，都也蛮适合。还有波斯，这些都是比较偏向于开农型的文明。这些文明的经济加成都非常强大。好，这边金矿挖完，去挖左边这里。好，但塞尔特这边松软武士越来越多，但是突然转出来的是步兵，战锤兵出来了。阿布奇战锤兵天生攻击力只有8点，塞尔特松软武士是11点伤害啊。伤害直接差了3点了，差了蛮多的，但是他的近防多了1点，而且血量上来说也比松软武士多了一些 ，EKS 就80点，但是要正面打得赢松软武士，我觉得还是偏困难了，一定要靠城堡的伤害才有可能扛住。好，这根堡塞特人想要阻止波兰盖起来，但正面的战锤军团扛住了非常多的伤害，而且战锤兵每打一下，松软武士的防御率就会减一哦。残血的松软武士防御直接归零哦，1-1。好，这边刚好像有暂停一下。在高手们的暂停哦，他们都是会等对方的，毕竟高手们是不会趁人之危的。那我也觉得是世纪帝国玩家们的一个素质哦，非常的良好，不会趁人之危，然后正正当当的跟对方对决。这可能也是国际游戏中哦，比较常看到的画面了，毕竟如果你违反了游戏规则，然后就取消之类的，然后大家都说你趁人之危，可能会顺便攻击你的国籍之类的。所以大家，如果你真的不想要等对方，千万不要在自己的名字前面加个什么 TW 台湾之类的。你不想取消就你不想要暂停就不要暂停没关系，但是不要让别人发现你是台湾人，或是对之类的。所以大家这方面稍微注意一下，注意一下就好。当然，大家要怎么玩是大家的自由，我只是稍微提倡一下，稍微提倡一下，大家不用太在意。好，那目前看到战锤兵已经点下精锐了，攻击力来到10+2，直接加了2点伤害哦，血量来到了95滴血。塞特人这边双手剑兵的数量来到了21+1，剑兵是准备补上攻击力+2，然后加3攻击力待会才要补上。那我是觉得松兰武士直接升精锐就好了，但他这边不想升精锐的原因可能是想到了自己的城堡只剩下一个石头还没有爆挖的关系，现在量产步兵出来哦，确实打剑兵武士是最好的选择。好，这边有大概5只老虎在后面招降，前面的步兵战一字排开，非常多的战锤兵跟剑兵勇士直接往前淹了过来。这一波交战，塞特人拿下第一波的战役胜利。这边战锤兵有点溃不成军，要再聚集一波战锤兵才可以继续扛住这面。但这边两根城堡的伤害打掉了非常多的剑兵勇士哦。剑兵勇士虽然有3级的防御力，而且也有软甲，但是吃到城堡伤害还是会暴血一波的。好，这名巨头来不及收掉塞特人的巨型投石机，给稍微砍掉。战锤兵再次上前，直接破甲成功。这些残血的剑兵勇士哦，
都没有防御力了，被箭塔射了，血量会掉得非常快啊。OK， 这里又拉了非常多的村民往前去修了城堡，但这根堡应该是要掉了，后面有三巨头，三巨头至少要20村左右才能修得起来。没了。OK， 31级战锤兵继续往前走，后面四只老头继续招降当中。好，但这边波兰有高地优势哦，这边高地好像要被占回去了，左边这里有点危险，但是后方城堡补伤还补得非常开心，帮忙波兰这边输出效果非常的好，而后方四台巨型偷袭又再次架了起来，右边波兰也补了一个巨头，稍微反制一下对方的巨头。赛特这里正终于发现了自己打不赢对手，原因就是三级攻啊。目前波兰的战锤兵三攻三防都已经跑了10+4、14攻的伤害，95滴血，然后还有破防的效果，但是波兰城堡还是没有守住，两根城堡都掉了。但是还好波兰后方还有三栋城堡，继续产出战锤兵应该问题不大。这面的部队塞特人已经没有办法打赢战锤兵的伤害。哇，这一波五台巨型投石机全部拆光光，直接损失了1000金矿啊。塞特人这里补上了更多的剑兵勇士，看起来没有打算要转其他东西的。那为什么塞特人不转工程器哦？那是因为波兰是有火炮的文明的，而且波兰刚刚已经点下了救赎思想，已知对方会招降工程器的情况下，是有点克制到塞特人的。虽然我觉得这个时候还是要去出这个工程器哦，炉炮啊、投石车去打这个奥普奇战锤兵哦，会比较好。毕竟以单纯步兵开战来说的话，波兰人哦，他的优势会更大一点点的，因为他有破甲效果，破甲效果。好，这边破甲效果继续往前，两边对打又再次一字排开，变成一个长长的战线。但是战锤兵数量好像有点不太够，先没有顺便补得更快一点。哇，这一波这一次没有城堡的伤害加持，战锤兵却打输了。好，塞特人这边用剑兵勇士爆得很开心，但是右边这个金矿已经被波兰给偷挖掉了。好，那波兰点下了大洛马跟金冠列克提克遗产，准备转出强弩来反制了。强弩这边还有拇指环，射速非常快速。好，看到塞特人前方来了非常多的剑兵勇士，当然想要先拆除这边的建筑。波兰这边贬下了肉马，肉马升级已经完成了，毕竟肉马只有这个二级防，防御稍微弱了一点，但伤害力极高。来看这边砍村民砍多快哦！好，等一下，哇，两刀，应该是要四刀了，正常来说是四刀可以砍死一只。但四刀砍死一只哦，就代表他的伤害哦非常夸张，就跟一般的肉马攻击力全满情况下是一样的。只要四刀能砍死一只村民，这个效果就会非常好。好，塞特人终于补上了手推车，有点太慢补了。好，强弩出来，啊，强弩还有化学哦，现在那个强弩完全克制剑兵勇士。好，来了，这一波过来有点尴尬，但由于波兰没有火枪的关系哦，所以这时候转强弩出来是一个不错的选择。波兰其实也可以考虑用重装骑士哦，重装骑士只要30块，虽然肉类消耗凶猛了一点，但波兰的贵族特权骑士来说，打剑兵勇士也不会到亏到哪里去。但是战锤兵配上工兵单位哦，这个组合非常厉害，连游侠的装甲都会轻松解掉，甚至可以看到游侠脆到一个不行。好，后面这边稍微围一下，
让这边塞尔特人的单位没有办法继续往后乱窜。好，战骑兵加上强弩，这边的剑兵勇士有42只。好，后面又补下了一个新的城门，38只。后面强弩继续射，战骑兵往前，强弩直接射在被破甲的剑兵勇士身上，伤害实在太高，瞬间就可以秒杀掉。哇，战骑兵直接扛爆了，强弩后方伤害非常优秀。这一波赛特人送光自己的所有单位，黄金也是归零，但是转出了非常多的枪兵出来防守，解掉了波兰大落马的攻势。这面直接手撕城堡有机会吗？这边我是继续按了出来，卖了一堆资源，看起来有点困难了。波兰是有提升城堡的血量的，来到了6380滴血。好，但是赛特人受不了，搭出了GG，完全断金的情况下，真是没辙，真是没辙。右边还偷补了一根城堡，太狠了。哈哈。啊，看起来波兰这一把打的蛮是 OK 的啊，基本上该打的东西都打，落马还有这个战锤兵强弩，全部的兵都转出来了，然后后面再补一个工程师，这里的巨头火炮伤害也是非常优秀的。好，我们来看一下经济的部分。经济的部分呢，是由波兰拿下了154000的胜利哦。整体资源呢，则是赢得大概9000左右啊。那这五圣物也是由波兰拿下来的。那来看一下军事，军事的部分是由波兰拿到 1.90 的 KD 值啊，太猛了啊！光那个城堡就不知道杀了几只剑兵勇士了。那塞尔特人这边是 0.52 啊，0.52 而已，并没有非常的多啊。这个杀敌效果。果然塞尔特人少了工程器这个杀伤力能力就会大幅下降好啦，那我们今天影片就差不多就到这咯。那如果喜欢这部影片，请记得帮我下订阅，我们就下次再见咯，各位拜拜。